大家好，我是小伟。老表那前面那里钓鱼啊，叫我买一瓶水过来。他说钓到很多的好货，过去看一下。钓到河呗！钓到河呗！哎呀，自己拿一下。你拿这个吃呢？冰冻的不？晾凉的。一瓶那就爽了。3只，放了4只鱼竿，全部是海竿。去看一下钓多少。哦，看见下面动了几下。嘿嘿，有一点了，把它拽上来。哟哟，有一条稍微大一点。哟，挺大的哦，草鱼。你看里面有兔年怪，红方的那兔年怪。哇，非洲罗非鱼。哦，有一条鲶鱼。有2两，一条。这一条，哦，好黄啊！1两，这条漂亮。继续把它放到下面去。唰！没中鱼。哎呀，可惜了，可能咬钩很厉害，看，一会儿被干掉了。用力拉了几下。有一个，下雨了就是中雨，一条鲶鱼。你看，现在又开始下雨了，进去躲一下雨。还可以。幸好带有雨伞过来，不然的话下雨都没有地方挡。
前面那里是一个水口，我们就在水口这里钓的。现在下雨了，这雨下了很久都不停，我也要回去了。吃掉了你给没？拉了100个。水口地方钓鱼还是比较有搞头啊，我就不在这里守着它了，让来表自己在这里钓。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